給字共6筆。第一筆豎，第二筆橫接，第三筆橫，第四筆撇，第五筆橫接接撇，第六筆捺。左右列球。吸的字義，從口或鼻把氣引入體內，呼吸，吸氣，吸煙，引取，吸引，吸呼。吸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，用口或鼻將氣體引入體內。喻，吸氣，吸煙。莊子，逍遙遊，不食五穀，吸風飲露。飲，喝。楚辭，屈原，九章，悲回風，給嶄露之浮猿兮，受刑傷之紛紛。宋，陸游醉歌，方我給酒時，江山入空中。攝取，容納。寓，吸取經驗，吸收養分。唐，張九齡登南岳時不思馬道士詩，吸精返自然，斂藥求不死。